28奖了，看见没有？咱们现在有了招牌了啊！看见没有？乐之堂，谁写的呢？古中。对了，一看这字就能看。古中给我们写了一个牌匾啊，乐之堂，这个古中啊，是古中是本地很有名的一个书法家、篆刻家啊，很支持我们这个事情啊，以后我们就用这个招牌啊。今天时间不多，一块儿念好吧？来，齐念。公书文子，知臣大夫传，与文子同生诸公。子闻之曰：“可以为文矣。”哎，好。公书文子是魏国的一个大夫啊，那个保卫的卫啊，这个魏国的一个大夫啊。文是他的谥号，古人这个有名望的人在去世之后，还要再给他一个名字，那个叫谥号啊。谥号是文啊，对。他有一个家臣，也是一个大夫大夫也分好多级了叫做壮啊。这是他的家臣，这个家臣很有才能，所以公叔文子就推荐这个家臣和他一起到这个朝廷做官，和他平起平坐。自己这个家臣，我推荐他跟我升为同样的级别，哎，这是相当不容易的。孔子听说之后就说可以为文矣那以文子同生诸公子文之也可以为文可以为文义是说他死以后可以谥号为文，结果果然卫灵公就给他封的谥号就是文对。我们要快一点看这个，来继续卫灵公之日道也。康子曰：“夫如是，息而无丧。”孔子曰：“仲舒与至宾客，祝陀至宗庙，王孙谷至君鲁。夫如是，息其丧。”卫灵公，孔子当时在周游列国的时候到魏国，那时候就是卫灵公。那这个呢，应该是孔子周游列国回来之后的事情他们的评论卫灵公说他无道。我们的卫灵公的故事我们讲过很多了，男子的故事他的夫人男子。康子就说，那既然他无道，为什么魏国还不丧国呢？还不被灭掉呢？孔子说，有仲舒与至宾客。仲舒与就是那个孔文子我们前面讲过，孔文子不耻下问，敏而好学就是这个人。他来负责外交，祝陀来负责祭祀。前面也提到过祝陀，说不有祝陀之佞，什么而有宋昭之美，什么什么的，对吧？就是这个祝陀，他来负责祭祀的事情。王孙谷负责军事。王孙谷就是跟孔子说那个，你去媚那个傲神，你不如媚那个灶神就是那个人王孙谷治军礼，有这3个人辅佐卫灵公，怎么能够丧国呢？怎么能够那个亡国呢？这3个人都是很能干这样。这就说明啥？这个国王不一定非要很贤明。儒家传统里边都是说要有一个明主然后把所有的权利都给他，其实不一定那么假设这个人这个主呢很会用人他手下的人很能干，也是可以的这个国家也是会能够太平这就是个例子，卫灵公的事。这个呢，反而说明这个西方这个民主制度其实有合理性。其实民主制度说我们选出来总统就是最能干的嘛，不一定
啊，也可能选出一下大家都认为小布什这个是一个比较智力比较差的，是吧？这没关系，你只要你这一套体制啊，保证人尽其才，那这个国家就能够治理好啊。这样好啊，好，我们看这一句，来一块读。子曰：“其言志不作，则为之也难。”好，言之不作，这个作就是惭愧的意思，所以言之不作就是大言不惭，说起话来什么话都敢说。说这样的人呢，他说起来是不带脸红的，可是他做起来就难了，则为之也难。啊，这样的人很多啊，什么事在他那都不在话下，啊。孔子应该是有所指的，但是没讲他评论的是谁啊。这个我们从日常生活中，你身边很容易找到这样的人啊。看下一个，陈诚子，你看。陈子是简公，孔子沐浴而朝，告于爱公曰：“陈恒是其君，请朝之。”公曰：“告夫三子。”孔子曰：“宜吾从大夫之后，不敢不告也。”今曰：“告夫三子者，知三子告不可。”孔子曰：“以吾从大夫之后，不敢不告也。”好，陈诚子是齐国的2个执政大夫之一啊。他呢杀了这个简公，当时齐简公。为什么要杀他呢？是因为齐简公想废掉他，他不是2个大夫嘛，啊，有2个执政大夫，想把这个陈诚子废掉啊。他就先下手为强。左传上有详细记载，我们不讲这故事了。关键是看后边，陈诚子杀了简公之后，这叫以臣弑君了啊。那么孔子是最不能忍受这种事情的，所以孔子就沐浴而朝，先斋戒先沐浴，洗完个澡再去上朝啊。孔子这会儿因为是哀公啊。刚才说那个去找哀公，哀公这是孔子晚年的时候啊，昭公、定公、哀公啊，孔子经历这3个鲁国国君是第3个啊，对吧？他那会儿已经不是大夫了啊，所以但他上朝的时候，你看啊，这沐浴而朝，洗个澡啊，斋戒3天再去上朝。沐浴呢，这是表示很庄重的事情，啊，我每次讲课来，我也要沐浴一遍。我太太说，你怕身上有味儿，我这可是次要的，是吧？主要是因为要郑重其事啊，要你把这个事情看得很庄重啊，这样。到了之后，就跟哀公说，陈恒，这个。史记上呢，就把它写成田常，恒和常是一个意思了恒是为了避讳这个汉朝的一个皇帝叫刘恒，是吧？为了避讳他的字，弑其君，请讨之，要讨伐他。哀公说什么呢？告夫三子，你去给那3家大夫说去吧，我管不了事儿，是吧？这样，这国君没有实权啊。有点像这个君主立宪那个样子，是吧？没有实权。在《左传》上呢记载，哀公就问他说：“我们打得赢吗？齐国比我们强大呀。”那孔子给他分析说：“陈诚子杀简公，齐国有1半的人都不服，齐国有1半人再加上鲁国，加起来一定能打败他啊。”但是这个哀公呢，还是不敢说你去找那3家。
孔子就说了：“以吾从大夫之后，不敢不告也。”什么叫从大夫之后啊？就是我以前做过大夫啊，做过司寇，现在是如果有什么祭祀活动，他是要排在那个大夫们的后边，所以叫从大夫之后，说明我是前大夫，以前做过大夫，所以我有这个责任，我不敢不告啊，我不敢不来向国君提这个建议。可是今说告服三子者，显然这是孔子退朝以后，从朝堂出来之后跟别人抱怨的，说你看看我跟他报告了，他说告服三子是吧？他告诉这样啊，他去三子那报告之后，这三子都不认可，说都不能出兵，都不愿意出兵。孔子说又解释说，因为我是做过大夫，所以我不敢不告。你们不派兵，这是你们的事儿啊，这样。那么三子为什么不出兵呢？有人推测说，这三子还琢磨着篡权呢，对不对？他不会去讨伐这个意思。那这个是我们看当时这句话不理解啊，哪一个月？关键这句话啊，理解的不好。君曰高夫三子者，之三子高。啊，君曰啊，这个啊。君说：“你去告诉那三家大夫吧。”者就是这样的话啊。他既然说这样的话，就这样。知三子高。知就是道啊，知啊就是道，所以道三子告，这就到那个三家大夫那里去报告去了啊。不可就是不同意。不是，那三子不同意，那三子不同意，他们都不同意出兵。然后孔子又把原话说了一遍，因为我是以前做过大夫，所以我不能不报告。这是孔子的一个态度了。来，子路问世经，子曰：“勿欺也，而犯之。”好。子路又问怎么样侍奉君王？孔子说：“不要欺负，不要欺是欺骗啊，不是欺负，欺骗，勿欺也。你不能够耍两面派，这个阳奉阴违这种，而犯之。犯是冒犯，是直言，这个进谏啊，直言进谏这种，不要对君王有什么隐瞒的啊，这种有什么欺骗的，但是你可以有什么话的话，你可以直说，不要在乎这个面子问题啊，这个犯，你可以冒犯，但是不能欺骗，是这样的。那这个传统后来就没有了，我们知道几千年来这个从秦朝以来吧。恐怕敢犯言直谏的就不多了一直到现在这个犯之大概是不可以的你欺之大概还问题不大，你不要让他发现这是孔子对弑君的一个态度这一点很重要，看一看子曰：“君子上达，小人下达。”君子上达，小人下达。什么叫上达？什么叫下达？君子呢是达，就是达到就是你要学习的话，你把它学会，这叫达你思想，你思考问题，你把它想通了，这叫达通达。君子呢是求上等的真理叫上达。君子是想的是道义的事儿，仁义的事情小人是下达，也是达，不过呢考虑的都是利益方面的事情这个上和下呢，实际上孔子没有定义是什么意思，但是我们从孔子讲其他方面关于讲君子和小人这个方面的知道，实际上它指的是道义的事情和利益的事情上达能够知道一些真理
天道这样。下一栏呢，比方说做生意，能够知道这生意怎么做，这个行当应该这里边的规矩是什么样，怎么做才能赚钱，这个也叫大下，区别在这儿。好，这一题看这一题。子曰：“古之学者为体，今之学者为人。”古代人学习是为自己学，学完之后我自己这个修养提高了啊，这个为人处事能够走正道了啊，这是我学习的目的。现在的人呢，学习呢是为了给别人看的。你看我能背诵这个，我能背诵那个啊，我说出话来引经据典，这样这是给别人看的啊。至于我自己是不是这样做，无关紧要。这就叫古之学者为己，今之学者为人。你们学《论语》是为什么？是为己还是为人？两个都有，好，两个都有也可以，也不错。对，很多小孩是为父母，为父母也可以。好，那么孔子很显然是认为应该是学习首先是为自己啊，你要提高自己的修养啊，这样啊，其次才是为人啊。那么我们学《论语》也是这样啊，首先是学完之后，哎呀，这个话讲得太好了啊，这个道理讲得太对了，那么首先要自己要按这个去做去啊，这样。其次才是说表现我多有学问啊，我多么的有文化啊，其次是这样啊。好，这个。徐伯玉使人于孔子，孔子与之坐而问焉，皆曰：“夫子何为？”对曰：“夫子欲寡其过而未能也。”使者出，子曰：“是乎？是乎？”好，秦伯玉是魏国大夫，这刚才谈论的这个好像都是魏国的事儿啊，因为孔子在魏国待的时间最长啊，待了3年，而且是2入魏国。孔子在魏国的时候就住在这个屈伯玉家。那这个屈伯玉呢，跟孔子关系是很好的啊。等孔子返回鲁国之后，屈伯玉还派人来看望孔子来，这就是那样的事情。孔子就和他一同落座，就问这个来者说：“夫子在干什么呢？屈伯玉在干什么呢？”啊，这个都是客套话了，一般都是这样问吧。哎，你看看遇到一个老熟人问一问，打听打听啊，谁在做什么？对，忙什么呀？啊，对，在忙什么？这个来者就是说，他在做什么呢？他欲寡其过而未能也。啊，一般就是他在忙什么？他在忙什么？什么正事儿？什么这就完了啊！你说点他在忙什么？就是忙什么。结果他说的，他在想减少自己的过错，可是呢，总也减少不了，总还是觉得自己还是有过错的。哎，很出乎孔子的意料，是吧？孔子你在忙什么呢？他在忙减少自己过错的。孔子就非常高兴，说，对吧？等这个使者离开之后，孔子就夸那个使者使乎使乎。啥叫使乎使乎？就是哎呀，真是一个好样的使者呀！啊，真懂事儿，这个使者真会说话呀！真夸这个使者啊。那么屈伯玉呢，确实是一个很好的人啊。这个，我嗓子不太好。
他一寡其过而未能也。说你想减少你的过错，怎么还不能呢？啊，其实也是挺难的。因为这里边说的过错，不是说去害别人啊，去有意去伤害别人，不是这种过错，而是说，我不小心就有可能伤害到对方啊，伤害别人，这种过错是很难避免的，所以一定要特别小心。所以我对这一点非常有体会。我们很多的错的事情都是在一念之差做的啊。我上个礼拜一，我不是咱这个礼拜吧，这个礼拜还没过去呢。礼拜一上班的时候，我前面一辆车，没事啊，给那个谁导演，给不是感冒了吗？啊，给他我前面一辆车，我离他大概还有大概得有2、3个车的那个车距这么远吧，我没有紧挨着他，我在他后边，我一看前面黄灯闪了，他没有减速的意思，我一看，哎呦，他要冲过去怎么着？等一会儿其实他还很远的，等变红灯了，他加速，哎呀，我当时就想按他喇叭来啊，但是我还没按，那边过来辆车，咣一下就撞了。那个车呢，他也没减速，他是看着这个红灯到时候就变成绿灯了，所以他没有停，他不是停在那里起步的，那样撞不上啊。他也是走着的，这个车就冲，这个车也冲，俩人速度都很快，一下就撞了之后，那个车啊一下就翻过来了，不是那个翻车了，就掉头了就，啊。哎呀，给我这个震撼太大了，我就眼睁睁看着这个车祸发生。你想想为什么？就是这一念之差，你黄灯了，你踩刹车就完了，哎，你就想冲过去，一念之差，车祸。我们做人也是这样，很多事情伤害到对方，或者造成误会，造成什么，都是因为一念之差，啊。所以这个屈不一说一寡其过而未能也，我太能理解了。啊，你们想一想，有时候朋友之间也好，或者这个跟什么上下级或者什么，都是一念之差没做对啊。张老师，这有点不太理解。欲寡其过，这欲就是想要，算怎么样？对，寡其过呢，想要寡就是减少，减少呢谁的过错而误呢？自己的过错。他说这个徐伯玉想减少自己的过错，做不到。对，但是总还是觉得自己有过错的。这个事情经常发生，永远发生。对，知道自己有问题就是。这个其实跟那个基督教说是人都是罪人，然后要日日悔罪。跟这个对是一个道理，对。为什么一定要忏悔呢？因为你每天都能发现自己有不对的地方，是吧？这个屈伯一就是每天在忏悔。吾日3省吾身，那是谁的？曾子。对，那个还是儒家的东西。对，啊。好，我们讲这个子曰：“不在其位，不谋其政。”曾子曰：“君子思不出其位。”不在其位，不谋其政。对，前面遇到过，泰伯第8里边就有这一句啊。你不在那个位置上，就不要去谋那个正事啊，那个事情。这个不谋其政2种解释，一种是你不应该去谋那个正事情，那个事情啊，不应该去想那个事情。第二种呢，是你没办法去想那个事情，你不做这个国家主席，你就没有办法去想这个国家大事情啊，想了也没用啊，这2种意思。但是我看呢，从曾子后面解释这个，说君子思不出其位，应该是说你不应该去想那个事情啊，这样。不在其位，不谋其政。现在叫屁股决定脑袋。
对对，这个立场是吧？其实这就是学术自由、学术自治，区约自治，还有尊重人家本人决定的自决的权利，就是原基础嘛。对。比方说，他一个团体什么，他有他的规则什么，你也可以适当的方式稍微建议一下，但是最终是他自己决定，他要怎么办？这个这个思想呢，非常重要，尤其是我们，如果你们去在哪打工的话啊，不是你这个职位上应该做的事情，就不要去做去。一些必要的提醒啊或者什么的是可以的。你看另外一个部门的事情做的不对了，提醒是的，但是你是不能够插手去做的，因为做的话非出乱子啊。这个我上次讲到这儿的时候就举了一例子，我们公司这个会计非要去管我们电脑的事情啊，结果被老板开除了啊。为什么呢？你这个不对嘛，你这不是你的事情，他自己找了一个软件公司来买了一个软件，他说上这个软件能够接什么，我接什么。那怎么叫那 C？那就不知道，那就不知道了，是吧？完了说这不是你的事情，你为什么要做这个呢？你可以建议说，我会推荐一个什么啊？对，这个相当重要的啊。你们将来长大了，在工作岗位上注意这个不在其位不谋其政啊。你要去插手别人的事情会有问题啊。不过这恐怕也只是个原则的东西。你像先前那孔子不就是去盗山洞吗？他自己有这个没有，他说我是从大夫之后嘛，所以我有这个责任，他是有这个责任去搞，但是不是他派兵去打去，他要告诉那个三子，你们派兵，因为我不在那个位置，我们以前派兵，但是我是有义务报告的，对吧？实际上是符合这个原则。对，就是国宝级元老要尽责。对呀，国老嘛，他那会儿是国老嘛，对吧？还有公民，他没有政府的职位，但是他要关心政治，他每个人都有自己的位置。对，大大小小、高高低低不一样而已。你的公民的政治权利，你要关心政治，从这一点出发，君子思国出其位，还是对的，没有错的。曾子说这句话显然是为了解释这句话啊。那么曾子解释的这句话实际上是出自《周易》的艮卦。我们看一看艮卦。对，程先生对《易经》很熟悉。山，是两个山，这个艮呢，就是上面一长横，底下这两个短横的这种，这个叫艮。那么这是两个你看重叠的艮啊，其实还是艮卦。艮就代表山，是静止不动的意思，所以艮卦的宗旨就在于止，停止的止啊。我们也大致说一下这个啊，然后我们就休息。艮实际上是止，停止。有人解释说这个艮呢，实际上，艮实际上是那个见的反字，看见的见啊，见不是这样，然后底下这个耳嘛啊，那这个是这样写，在甲骨文里面这两个都是一样的这样啊，上面这一块都代表眼睛，这一块都代表眼睛这样。这是见啊，那么这是艮，这两个字在甲骨文里边其实不分左右啊。甲骨文里有很多都是不分左右的，像后、思这两个也都是在甲骨文里是同一个字，意思也一样啊。这艮和见，艮就是见，就是看。不过后来把它分开呢，
这个意思上也稍微有点区别。这个看是盯着看，所以是注视的意思，注意啊，非常注意，所以跟那个指是有关系的啊。这个好，我们看，如果把它理解成注视、注意的话，我们再读一下这个，你就知道在说什么了。艮其背，后背啊，你要注意你的后背，不惑其身，你就感觉你的身体不存在一样，你要把精力全部集中在你的背上，你感觉身体不存在一样啊。行其庭，不见其人。行其庭，庭就是院子，院子里边过去一个人，好像没看见他一样，视而不见啊。无咎，无咎就是没有害处，没有害。这说什么呢？一个人在练气功呢嘛，是不是？全神贯注，不过练气功要一手丹田是吧？他是要注意的后背啊，这样的话就会视而不见啊，对，忘我忘物啊，对。象曰，象是易传的一个啊，说尖山，尖就是两个，是不是上下重叠的两个艮卦啊？这是君子以思不出其位，这就是曾子吟的那句话啊。这是象曰里边说的啊，说君子呢，你的思考问题不要出你的这个职位的范围。好，那么我们看一看这几个6个爻辞，从最底下，我们讲过，如果是阴的话就是6，如果是阳的话就是9，对不对？如果不是重阳节是哪天？重阳节啊，就是已经过了吧？啊，农历过了啊。为什么9重阳节呢？因为2个9嘛，重起来叫重阳，所以9是阳。那这个呢，第一个就是阴，阴就是6，初6。第二个还是阴，就叫62。第三个呢是阳，就叫93。啊，就是阴就用6表示，阳就用9表示啊。那第四个66叫64，第5个也是阴，啊6，上这个是阳，这叫上9啊。这我们读这个爻辞啊，从下往上读的啊。初6，艮其趾，趾就是脚后跟儿，你要精力、注意力集中在你的脚后跟上。第62叫艮其腓，腓就是什么？小肚子、腿肚子这个，你要注意力集中在腿肚子上。第三个，艮其线，这个线咱们解释说是腰啊，从脚后跟儿、腿肚子到腰。然后64是艮其身，身就是上身，就是这个胸部吧啊，身。然后是艮其腹，这个腹是脸颊，叫腹啊，从下一直到上啊，就是你要注意力啊。最后是敦艮，敦就是敦厚啊，就是全部啊，要注意你的整个的身体，这样。这是在干嘛？你们练过瑜伽吗？你们练过那个张慧兰瑜伽吗？哎，练过张慧兰瑜伽你就知道了。张慧兰最后一套工作完之后，啊，要注意我念到的身体的每一个部位啊。现在要注意你的脚趾啊，注意腿肚子，注意腰、上背啊。然后什么哪颈什么面颊什么放松是吧？怎么放？这就是说这个的吧，对不对？这实际上是一套练功的东西啊，在我看来啊就是这样。不过呢，这套练功的呢要给它附上一些其他的这个含义在里面啊，做人的道理在里面。那么这就是后边这些爻辞所讲的。比方说，这艮其腹，艮其腹是面颊，叫做言有序无悔，悔无啊就无悔。言有序，讲话要有
要讲的在理啊，要讲的要符合秩序，这叫言有序，不要瞎讲，这样的话你就不会后悔。因为要让你注意你的脸部的时候，实际上注意你的说话像这个艮其线叫做列其龈利熏心，龈是这个肋骨两边的这个肌肉，这叫龈啊。肋排。对，说裂其龈，裂就是撕裂的意思啊。说这个让你注意腰部，这是为什么呢？说你如果这个行动不当的话，这地方肌肉容易拉伤啊。利熏心，熏心利益熏心，我们说呢就是这个利熏心。这个呢你要注意，办事儿你要注意不要这个不要让这个利益啊熏了你心啊，利益整个的这套卦辞都是分两种。一个是表象的解释，一个是这个内在的解释。表象的解释就是它是说的什么，这实际上说的是练功的啊。而内在的这种解释呢，是从道义上讲的啊。艮其趾，很多人认为说你做事情啊，一定要从根本上杜绝错误的发生，叫艮其趾啊。如果就是你这个事情还没有迈，这个错的这一步还没迈开之前，你要把它止住，这是最好的，所以这叫无咎嘛啊。但是艮其辅呢，艮其匪呢，就是说这个错的步啊已经迈出去了，但是你要能够及时的制止这个错误继续发生，这个叫艮其匪。那么这种呢，就会有一点困难啊，叫做不整其随，其心不快。啊，为什么困难？不整其随，你不拯救你的这个随后啊，这个随从啊，不拯救这个事情所带来的这个后果的话，你的心情就不会愉快啊，这样。所以整个的易经都是有这种结构，就是你有一层表象的，它是说什么，还有一层就是它所内涵的这个含义是什么，而内涵的含义呢，大家就可以做各种各样的解释。我也理解的不透，这我有大师在这里，这个好，休息一会儿啊。